你不知道他要回来，我不知道，也可能是刚到吧。给他打个电话吧。算了吧。那你心里不犯嘀咕？我已经过了犯嘀咕那时候了。我告诉你，不管是爱情还是友情，想要相处的长久，信任是唯一的办法。 是吗？你好，是310小姐吗？啊，对。我叫张一恒。啊，张律师你好。不用客气，坐吧。你要喝点什么吗？一杯拿铁，谢谢。 肖楠已经跟我联系过了，他说，你现在需要帮忙。对，我现在需要你帮我一个大忙。那，什么事呢？谢谢。不客气。这怎么让我跟你说呢？桑小姐，我必须知道事情的全部，才能有效的给你帮助。况且，我是律师，不是检察官，在未经你的允许下。 我是不会指控你犯的任何罪的，张律师，你误会了，我没有做过任何违法的事情，只是有个人查到了我3年前的一份通话记录，里边记录了，在一个车祸前的几分钟，我给当事人打过一个电话，他就拿着这份通话记录指责我是杀人凶手。哦，那他现在是要指控你，还是你想要讨个说法，去反诉他们？ 都不是，我就是想找到事实的真相。如果真的是由我引发的那起车祸，我愿意诚心诚意的去给人家属赔礼道歉，获得他们的原谅。可这就奇怪了，这件事情已经过去3年了，为什么那个人现在才出来指责你？是想敲诈吗？况且，这件事情在没有警方插手的前提下，你完全没有必要去做这个调查的。 死者的丈夫是我现在的未婚夫，张律师，我是想通过法律的手段，来获得一些证据，从而去认定我的这个电话和那起车祸到底存在什么关系。哦，你是想取证，然后主观的去判断一下自己在这件事情上到底犯了什么错。 至少是道德上的错，是这个意思吗？嗯，应该是这样的。那我就更不明白了。如果有人指控你，然后你想平反，这很合乎逻辑。可是你恰恰相反，现在完全没有任何人指控你，但你还是要追究自己的责任，这不是自找烦恼吗？很多人都会那么想。 但张律师，你不知道，我跟我男朋友特别相爱，我们俩是要结婚的。他一直对我很好，从来没隐瞒过任何事情，除了这件事情之外。所以我觉得他肯定背后有很大的秘密。嗯，也许他为了保护我，但是从我而言，我认为婚姻是一定要坦诚相待的。如果有这样的隐瞒的事情，结了婚是不会幸福的。 其实你想调查的，不是车祸的起因，而是想捋清你跟你未婚夫之间的一些疑团，以便更安心的去跟他结婚。你愿意帮我吗？肖楠是我的好朋友，他的请求我很难拒绝。好吧，我会尽量帮你。 跟我说一下啊，你未婚夫的个人资料。嗯，他叫吴海滨。吴海滨。依灵，你为什么就不能放下呢？你为什么就不能相信我？
全都好了。好了，心情好了，身体自然好了。这么神奇啊？嗯。我的女神，你终于回来了，你知道吗？我天天都在想你。想我什么呀？是不是库存不多了？是。我带着节目回来的。真的？我就是要告诉大家，我这次带的这个节目就是由我的病而引发的。哎，依玲，你这个病是重吗？治好的呢？顾名思义，皮肤病大家通常都会去找医生打针吃药，无非也就是这样。而我坚信我这次病是由心里边压力过大所引发的，所以心病呢一定要心来医。我坚持让自己变得愉悦，排解压力，渐渐的我的身体就好了。佩服依玲，没想到你拿自己的亲身经历来做节目，佩服。行了，我给大家带点吃的，你们分一下吧。来，给我一个。吴总回来了吗？早就回来了，在他办公室呢。我去找他一下。哎，他刚才刚回来的时候脸色特别不对劲儿，到时候小心点啊。我知道什么原因，他这人哄哄就没事了。我去了，拜拜。对对对对对，那行，你想回来就回来，对吧？也有日子了，看看大伙儿，啊，要跟领导见个面，我来安排，我来安排。好，好。不，谁呀？好心，怎么了？说在家待不住了，待烦了，积极要求回来工作。那还说了，跟老公闹离婚呢。快得抑郁症了，明天就要回来上班。那我看你好像挺为难似的。我当然为难了，是你要把人节目拿下来的，现在全公司上上下下都知道，就他一个人不知道，你说我怎么跟他说？那就再撑几集，等他状态好一点再说呗。这可是你说的啊。我说的。嗯，那我明天就下通告。行行行行。哎，他跟那个雷吉强真要离婚啊？我听的意思是闹得挺僵的。其实这也难怪，你说郝鑫他那种态度，是个男人他也受不了，对吧？这两个人都是我的好朋友，我是真不敢看见他们出什么事儿。嗯，你呢？你和依玲什么时候结婚啊？周末吧，请他爸爸吃个饭，聊聊结婚的事儿。海滨，我可告诉你啊。这女人啊，一结婚她就变样，你得加小心。你少跟我来这一套，我看是你不放心吧。你放心，我 hold 得住。结了婚，她照样当你的王牌主持人，好不好？哎呀，这我就放心了。永续可就靠你们俩了，你可不能把我往火坑里推啊！我告诉你，你要毁了我的事业，我跟你没完。听见了吗？哎，你们看，真的是他，真的。别说话，别说话。不会错吧？啊？哎，你们看什么呢？玲，可能只是正常的社交，你别多心啊。我怎么会呢？只不过是一张照片而已嘛。喂，张律师。三位姐，我想跟你确定一件事情。哦，那你说。这样，你方便来我事务所一趟吗？好，我一会儿过去。好，回去。那，吴总，我回来了。怎么还改吴总了？好，坐。那咱们就公事公办。
擅离职守，啊，等着公司处置吧。无所谓啊。翅膀还硬了。昨天晚上很晚到家吧？啊，对，本来想给你打电话的，后来我觉得我出去那么多天，应该先陪陪我爸爸。那倒也应该，不过你还是应该给我打个电话。我吃完饭就在沙发上睡着了，太累了。哦，海滨，有件事情我就是想不通。你说说。还是你太太车祸的事情，我不明白为什么你不把事实真相告诉我。但是我觉得我很委屈，我莫名其妙的就掺和到这事儿里边来了，而且我背了杀人犯的罪名。也许你为了保护我，但真的不用。还有，我已经做了决定了，我一定要把事实真相查出来。不需要。第一，没有人说你是杀人犯；第二，这件事情跟你一丁点关系都没有。也许在你看来这事儿跟我没关系，但对我而言不是的。我知道你可能是为了保护我，但是我要告诉你，我愿意承担后果，不管是什么样的，哪怕是让我离开你，我都愿意。你在胡说些什么，你知道吗？我不知道，我只知道我有权利知道事实的真相。海滨，我们俩是要结婚的，对吗？你觉得这样咱俩的婚姻会幸福吗？依玲，你想的太多了，真的太多了。你别让自己那么累，行不行？放心吧，我已经查到端倪了。能跟我说说吗？现在还不能，但是我能给你保证，我只是为了给自己平反，绝对不会伤害你们任何一个人。相信我。夏小姐，张律师，你找我有什么事儿吗？来，坐下说。我想问你一下，吴海滨的妻子蒋梅是不是嘉禾集团董事长汪琴的女儿？对，是啊。那难怪他不放过你呢。昨天咱们俩聊完之后啊，我顺便打听了一下，蒋梅一直都是汪琴的掌上明珠。那次死于非命，汪琴一直耿耿于怀，直到现在都不敢承认自己女儿死去的事实。既然他能拿到你跟吴海滨之间的通话记录，那他完全有理由认定你当天晚上给吴海滨打电话是因为你们两个之间有私情，从而导致他的女儿当天晚上大发脾气而导致的车祸。这么说，我就得去背负一个杀人犯的罪名，然后被冤枉着。关键是我那天打电话真的没什么，而且我那时候跟吴海滨没有任何关系，就是上下级关系。我给他打电话的目的就是为了我要辞职而已。你先别急，听我把话说完。即便我的推断都是真的，一通电话引发了一场车祸，但是责任也不在你，在那个开车的司机。我现在在想，吴海滨一直没有向你坦白，是不是因为他在逃避什么责任呢？他从来没有想逃避责任，而且他一直会说这起车祸由他引发的，只是因为在车祸前突然窜出来一只野狗，他为了躲避那条野狗才引发了这起车祸。野狗？嗯。可这上面没这么说啊。
这是我通过一些途径从派出所拿到的交通事故认定报告，还有吴海滨的口供。如你所说，吴海滨承认自己不小心驾驶造成了车祸，但是并没有说清楚路面情况。路边窜出一条野狗，这是他亲口跟你说的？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怎么会这样？来了！哎哎，那位，我汪琴。哎呦，汪琴呐，今天什么日子又想起给我打电话了？怎么说话呢？都这么多年老同学了，你就不能多点真诚，少点废话？哎呀，你还提二十多年了？你看那天咱们好久不见面嘛，请我吃顿饭，你把我请哪儿去了？我们这种小市民呢？要照你们这么吃，三天就得喝稀粥了。怎么着？那天戏落我还没戏落够啊？好，我这等着，你接着戏落吧。哎，尚元正啊，你这个小市民作风能不能改改啊？怎么张口闭口都是钱呢？我可从来没有想过跟你过不去啊。那这样吧，今天我请你吃饭，你选地方，算是我向你赔礼道歉，怎么样？不敢，算了，我是不去你那儿。王琴，我这儿已经开始做饭了，你要是愿意啊，来我这儿，我给你做点家常小炒。那行吧，就这么定。好，等你啊，方姨啊。哎，太太，你跟老张说一下，把车准备好，我要出去。好的。三小姐，请你放心，我一定会帮助你查下去的。不过，也请你不要抱太大的希望。谢谢你啊，张律师。不用客气。那没什么事儿，我先回去了。好。哎，对了，张律师，啊，这个文件里边有没有说明蒋梅的验尸报告啊？有啊。这个。怎么了？那这个验尸报告里边有没有提到蒋梅有什么病啊？这里边没说蒋梅有什么病啊。你为什么这么问？我听别人跟我说蒋梅的精神不是太正常，所以我想看看里边有没有说明。蒋梅如果有精神病，那你的那通电话就更不是那场车祸的重要因素。哎，你说有没有这种可能？假设有人因为某种原因故意隐瞒了蒋梅的病情，并把罪名转嫁到了你的身上，从而引开别人的视点。故意隐瞒蒋梅的病情，那是海滨还是汪阿姨呢？来，老同学，先喝杯茶。哎呀，知道你过来，没什么好吃的，给你煲了一锅汤，待会儿就好。是不是有什么不开心的事儿啊？过得开心就不能给你打电话吗？得了吧你，你要是开心想不起我，一定是找不着人说话了吧？来，今天到我这儿来，敞开了说。是，我现在身边是很难找到一个能够听懂我说话的人。家里的事儿啊？是这样，我的儿子看上了一个我没有看上的女孩子，非要跟她在一起，这让我非常纠结。儿女自有儿女福，这干嘛纠结呀？由他们去不就得了？
可我一点都不喜欢他呀，他们俩在一起根本就不合适啊。哎，不对呀，王琴，我听说你婚后是一个女儿，怎么变成儿子了？是这事儿你不知道，几年前我的女儿梅梅因为车祸走了，我说的这个儿子其实就是我的女婿。哦，是女婿呀，嗨，那又不是亲生儿子，你干嘛纠结，由他去吧。是这样，他从小是我供他读书，看他成才，我一生都对他寄予厚望，更重要的，他是我的女婿啊，他理所当然的应该听我的安排啊。因为我王琴已经立下了遗嘱，我准备百年之后把我的所有财产我都留给他，你说我还要怎么样？为什么我的一腔真诚就换不来他的顺从呢？男人吧，老婆死了再想重新娶一个也很正常，你就顺着他去吧，否则弄不好啊，连着半个儿都没了。他以前挺听我的，很孝顺，可现在变了。自从跟那个女孩子在一起以后，他的变化很大，越来越陌生，现在居然要搬出我的家，要彻底离开我。我一想到这个事情我就很生气，你说我该怎么办？王琴啊，我这么想，不是所有人都是那么的爱钱。你看，就说我吧，前几年我女儿也出了点事儿，我把我所有的积蓄都拿出来，就那都不够，得亏这么多年呢，啊，交了一些好朋友，大家在关键的时候呢鼎力相助，才使我们度过了难关。哎，一想到这个呢，我有时候对我自个儿还挺骄傲的，为女儿办了一件好事。现在女儿好了，也走上正轨了，我也就放心了。你记住，不是所有的事儿都是拿钱能解决的，而且我认为啊，只要是金钱能解决的问题，那都不是问题。所以我说啊，钱不是万能的。没有钱什么都做不了，生活是现实的，对一个男人而言更是这样。我真的不明白他为什么一定要跟钱对抗，简直是愚蠢。坐会儿啊，我看那个汤好了没有。老姐，瞧把你累的，我刚才还说呢，都不知道你每天在忙些什么。彤彤，你真拿我当你的姐姐吗？对啊。我有件事情想来想去就是想不明白，你能帮助我吗？开什么玩笑啊，还有你搞不定的事儿。这是我的私事儿，不过它能影响我一辈子的幸福。啊，这么严重啊。我帮你调查调查。好。给妈妈打电话，我想跟您见个面，有些话想跟您聊聊。
听说你要跟他结婚了，真的假的？你尝尝这咖啡，这家咖啡味道不错。结婚住哪儿啊？他们家房子啊？没有，那房子准备卖了。为什么呀？他爸爸觉得价格现在还不错，留着他也没什么用。哈，那挺有钱的呀，还炒房？不是炒房，主要想到每个月几千块钱的月供，压力有点大。既然那么穷，买什么房？妈，不想跟您谈房子的事儿。我今天请您来，我是有事儿跟您商量。什么事儿啊？我想跟桑依玲说出真相。什么真相？妹妹的病。过分了吧，海滨？你为什么要告诉他？这人都死了，还不让他安宁是吧？不是什么，我觉得梅梅生病不是什么难看的事情，说出来没什么了不起的。而且我可以跟您实话实说，桑依玲对车祸的事情已经产生怀疑，她在调查。她的性格很倔强，她一定会坚持到底。我不想再有什么麻烦了。她倔谁怕她呀？我的个性还很强呢，我正要看看到底是她倔还是我倔。您这又何苦？别再说了，海滨。你所谓的真相绝不能告诉任何人，包括那个桑依玲，否则别怪我翻脸不认人。这是玩什么呢？练功。练功？练什么功啊？气功。气功？什么气功啊？刚跟我妈吵了一架，气死我！我现在这火能把这屋顶给点着了。怎么这么大火气啊？这回又是因为什么呀？桑依玲天天嚷嚷的，非要查出什么真相来。我说干脆就告诉他，省着大家猜来猜去的干什么。我妈不干，说你要是告诉他，就会影响梅梅的声誉，嘉禾的声誉。我真搞不懂啊。所以我觉得，现在他不相信的不是这件事情的过程，而是你。他在担心自己会嫁给一个秘密太多的男人。浊者自浊，清者自清。还是那句话，身无长物放眼量，心底无私天地宽。我觉得每一个人都有追求幸福的权利，我不会放弃。我不管他怎么想，待会儿我就找他去。找他干嘛？吃饭，看电影，幸福美好的生活。会玩斗地主吗？什么？有什么线索了吗？嗯，还没呢。来来去去都是说什么蒋梅的死引起各方关注，嘉禾集团以后的动向，什么汪琴的家产花落谁家？再多无非也就是些八卦新闻什么的了，说什么蒋梅死之前行为异常，要么就是大小姐脾气非同凡响之类的报道。哎，老姐，你究竟想证明什么呀？我不想让自己后悔。彤彤，你知道吗？我受过骗，以至于让我痛不欲生。我不能让自己再痛了。可是这无所谓了，你已经放弃了汪家的财产，这还不能说明问题吗？正因为这样，我才要查清楚事实的真相。
你知道吗？他之前跟蛙姨的关系非常好，因为我才闹得这么糟糕的。如果我能证明蒋梅的死跟我无关，那样能缓解他们的关系啊。如果真的是因为我，那我想我应该为汪阿姨做点什么，至少我不能让她恨我。我知道，其实恨一个人挺累的，再加上汪琴那么一大把岁数，活得还那么累，你心里肯定是过意不去的。彤彤，谢谢你能那么理解我。你知道我为什么把你当我老姐吗？因为我从来都没见过像你这么善良、这么为别人着想的人，所以我决定永远站在你这边，帮你找线索，为你平反。谢谢。欣姐，哎，你怎么不多休息几天啊？这不急着来干嘛？哎呀，欢迎回来呀，欣姐，怎么样，身体好些了吗？好多了，我没事儿。欣姐，哪儿不妥你跟我说，我把时间表一调整，咱什么时候舒服什么时候再来。是啊，欣姐，身体要紧，反正最后一期了。什么最后一期啊？你说什么呢？你明星之约要拿下了，录最后一期不是吗？那个欣姐，是这么回事，你听我解释啊。对，哎，欣姐，哎，欣姐，你脑袋让驴踢了？多嘴！哎，欣姐，欣姐，你听我说呀，你别生气了，你这刚做完手术，对身体不好。那你告诉我他们什么意思？凭什么撤了我的栏目？是不是打算以后所有的栏目都让桑英玲一个人主持？不是，当然不是。那留言终结者不够桑英玲忙的了。老总他们呀，是想为你量身打造一个新的栏目。不用，我明星之约这节目我做了三年了，我培养了那么多观众和粉丝，说撤就撤呀？他们安的什么心呢？哎，你以为老总他们会让你去主持一个不受欢迎的栏目啊？你以为他们忘了你是连续两届最受欢迎女主持？他们又不是傻子。老总已经下令了，明星之约再拍几集，他也怕网友们一时接受不了呀。他们真这么说？啊，欣姐，有些话我也不知道你爱听不爱听，但我也是为了你好。你看你跟老雷现在到了这个地步，你真得为未来好好打算打算、规划规划，不能像原来那么冲动了。你说你现在事业、家庭，到了最关键的时候，你别老跟自己较劲。老总现在器重你，你如果多花点心思在新的栏目上，没准事业能更上一层楼呢，你说是不是？好了，进来。雷医生。哟呵，陈静儿。雷医生，你的衣服洗好了。哦，哎呀，春妮啊，谢谢你啊。自从啊你给我洗了衣服之后，他们都说我整个人啊都变得精神了，变得更帅了。没有那么夸张吧？当然了，俗话说得好嘛，人靠衣裳马靠鞍，是吧？这衣服穿得漂亮干净了，这人自然就精神了。真的得谢谢你啊！别再谢谢我了，你要真想谢我，请我吃大排档吧。哎，大排档怎么行啊？哎，这样吧，改天啊，我请你吃大餐，怎么样？大餐？啊，就我们两个吗？嗯。就，可是如果让你老婆知道了，我跟我老婆，我们的婚姻已经到了尽头。这段时间我一直在想，我已经考虑好了，等我和他办完了离婚手续，我想我们俩就可以正式交往了。
跟我。我喜欢你。春妮，你愿意接受吗？你放心，我会给你幸福的。我从小就一个人孤苦伶仃的，对生活早就没有什么奢望了。可是这段时间和你相处，我特别的开心，而且对生活又重新充满了希望。你人那么好，又说要给我幸福，我怎么能够不答应呢？只要你把离婚手续办了，我们可以马上就在一起。春妮，替心儿打你这巴掌，就因为我是你的干妈。这才几天时间，你怀里就抱着别的女人，你怎么能够打人呢？你闭嘴，你给我出去。春妮，你出去一下。林继清，你太让我失望了。这心儿刚刚流产几天，这离婚书都还没有签，你居然跟别的女人搂搂抱抱。春妮，她不是别的女人，她是个好姑娘，她对我好。她行了行了，你是有家室的人，你忘了啊？你是个男人，对家庭得有责任心。你们七年的夫妻感情不是说分就能分的，说散就能散的。七年，是七年，可是郝鑫他怎么样对待我们的婚姻的？是先有他的不珍惜，才有我的绝情。坦白的说，如果他过去我们夫妻的情分，把孩子生下来，我再委屈我也就认了。可是他怎么样？他竟然不跟我商量，背着我偷偷把孩子打掉。你说我怎么想？我怎么能对他这么绝情、这么自私的一个女人呢？不是这样的，孩子是他不小心弄丢的。不小心？我给你看一眼东西，看看，这就是他的不小心。我有凭有据，我绝不会冤枉他。你怎么会这样呢？你说你刚回来就录节目，也不多休息休息，不录也没人说你啊。我这安全感没了，归属感也没了，我还不能给自己找点存在感啊。欣姐，你别老跟自己较劲了，这要再出点什么事儿，谁心疼你啊？我自己疼我自己。化妆吧，今天给我化漂亮点。这么长时间没给你化妆，这皮肤都差了，你应该好好调理调理。没事，录完了回去做个面膜就好了。你还住你干妈家？雷吉祥那边还没有处理好。再说，最近这桑依林跟吴海滨走那么近，我干妈心情也不好，我正好陪陪她。欣姐，要说桑依林那边，你就别折腾她了。那天老太太给了她一巴掌，那脸都过敏了，起了那么多大疹子，活该。谁让他抢别人男人，咎由自取。那吴总老婆都去世好几年了，这哪算抢呀？你是不知道，其实他们俩三年前就好了。